那么其实如果瓦迪善来到西马的话，会不会因为这样而忽略了你们的大本营呢？就是在沙巴，比如说在去年九月周选的时候，瓦迪善的这个席位其实没有说到少到很多，但是因为你们的这个partner就是 APCO， 就是 Madias 的这个政党，没有办法 deliver 到足够的这个议席，再加上沙巴本土的 KDM 对瓦迪善其实有一些的这个意见，认为说哇帆船啊把这个苏洛伦载进来之类的这些东西，那么其实会不会说到让瓦迪善顾此失彼呢？就是顾着来西马，但是忽略了自家的这个大本营，最终两头不到岸，会不会担心说出现这种情况？如果讲不会，应该是不可能的哦，因为我们怎样都会stretch 我们的 resources 啊，跟我们的Tenaga 啦，我们的 effort 啊，我们的 resources 啊，过去是嘛，所以我们怎样都会有一点点的 overstretch， 感觉到 overstretch 啊，这个肯定。可是，它不会影响我们下一届的方向，我们在沙巴的方向，因为沙巴现在的选举啦，我们讲下一个选举。如果我们沙巴的立场是想要在下一个选举成为造王者的话，我们在沙巴有15个 C 位，我觉得不是问题哦。我们在沙巴，上次我们跟国会就是国政了，安德姆萨阿曼这么强势的一个手，我们跟我们对打，我们还有14个 C 位。14个 C 位里面，有5个 C 位没有赢的，包括古达，包括本卢兰，包括里巴兰，包括西比丹、保富这5个选区。啊，这五个选区呢，好像古大我们输1000票，布鲁让我们输1500票，在里巴让我们输600票，在西比当我们输800票，然后在伯父的当时是 PKR 选的，好像输2000多3000票了，那个选区，而这些选区哦，都是我们这一次我们认为我们有很大的机会能胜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些五个 YB 强的人啊，就是 Bakri 在古大。罗纳田利赛的镇这一个伯丹尼的这个部长，是在布鲁兰，然后扎卡利亚在这一个利巴兰，然后哈菲斯尤素这个哈菲斯阿曼就是穆萨阿曼的儿子，就是西比当，他们都是用乌统的选票出选胜，然后今天在布沙杜里面做官，所以是乌统已经摆完他的人下去准备要竞选，在这个马拉看，我看我们也不再有任何的质疑，他们肯定会对打。当时我们还想他们会对打吗？现在是很肯定他们会对打，因为最近在沙巴首相过来，哈吉吉都没有去见首相了，就是我们这里的 CM 没有去见首相，那他们 launch 一个很大的 pan-Bolivia project 竟然没有放 CM 的脸，这个已经开始发生，这种种的单战已经发生出来，只能看到他们只有走向对打的路线，他们就没有个回头了，所以是在他们当时团结一致，在国政底下团结一致的时候，我们都还只是输这么少的票，我们还有14票。在今天他们分裂到那么大的情况之下呢，我认为我们在沙巴有15个到18个 C 位是 realistic 的，那是不包括都顺区，除了Denham， 不过 Denham 我们一定胜的，Denham 我们一定胜，只是说我们没有去选其他的都顺区，我们没有放太多的期望在，不过我们一样会去做工，我们一样会去选。只是说Denham是行动党的国会议员的那女的，对不对？是了，是啊，诺丽娜，我跟她也是很熟的，是不错的，蛮好的朋友的。不过那里，如果你们认识，如果你们认识 Denham 的朋友或沙巴的朋友，你们可以进来问一下。那我讲出来，我怕不好意思。不过那边是我们的地方来的了，这样子讲了，这样子讲 ，OK， 我就不好意思，就不要讲了，都明白了，你们自己来看一下。所以是就是。除了 Denham 剩下的地方，我们不 harap 了，这种我们不 harap。所以如果我们赢15到18个席位，我们也即将成为造王者，在下一个选举。所以，我们沙巴的立场，我们沙巴要拿回州政府是随时的事情了，只是我们要不要罢了。然后，现在我们的，如果我们在下一个选举过后，我们做了决定了谁做中央政府了之后，我们就能够。我们就一定会拿我们沙巴州政府，然后我们就会开始走向都顺区重新 review 整个沙巴。我们之前做的事情，我们重新的 review， 重新的跑过。